百年时尚新，千年翡翠情。买 A 货翡翠加微信11665796，鉴赏期内免费退换，让您花最少的钱带最好的翡翠。欢迎来到咖啡影音，好听的音乐分享给你。大吉大利，今晚吃鸡。继王者荣耀之后，绝地求生已成为最火的全民网游。游戏中许多玩家加入了音效，给游戏平添了许多乐趣。本期咖啡为大家分享吃鸡游戏中那些经典的音乐作品。Number 4 Hand Clap， 这首音乐非常振奋人心，而且具有很强的节奏感，被绝地求生 UP 主剪辑成视频短片，配合紧张的枪战和拍手，特别振奋人心。背景音乐一度火爆，也成为各种眨眼挑逗的首选音乐。Number 3 The Party Top， 左右左右 QE， 这首很皮的音乐在吃鸡玩家手中玩出了新高度，这魔性的舞姿真是没谁了。Number 2 大哥别杀我，跟风超人的歌曲，吃鸡游戏的搞笑音乐，高潮部分的求生欲望真的很强，也说出了许多玩家的心声。Number 1 觉醒，这是家庭教师中最燃插曲，也是游戏中红衣军的激情战歌。浩浩汤汤的红衣军队先杀掉其他所有敌人，简直就是普通玩家心中那挥之不去的噩梦呀！